挑选英雄。纵情山河万里，肆意九州五岳。确实，你们说这个段位难，确实难，真的打不过各位，打不过队友啊。永恒钻石不愧为永恒钻石。差点没换技能，无法回头啊！队友，漂亮！这个号主他的韩信竟然是带斩杀的，我真没注意各位，我要不是看到你们弹幕的话，我都没去换他。估计队友是因为被我的斩杀给吓到了，嗯。哈哈哈，好可爱。必将百倍奉还。噔噔噔！得上个洗手间，各位，水喝多了。有意思，这个局真的有意思，你会发现好多神奇的东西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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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火力全开，参与一下，各位。欢迎来到王者荣耀，拖住敌军还有五秒到达战场，请做好准备，全军出击。我跟你说，这个段位其实才是最最最最最最最可爱的。各取所需而已。你看到没有？收到。我们的下路永远都是一个法师，一个射手的。
上一把也是，这一把也是，你干嘛呀？请求集合。你好烦呢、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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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走。垫背。发起进攻。怎么都不嫌多。你看这个辅助他还拿一血了，我就是缺了个蓝 buff， 挺伤心的。他不会引着身来吧？还好他们手脚比较慢。你看多膨胀，不过是胜利的又一个别称。你看多屌，哎，你很过分呢，真的，我顶你个肺呀、啊！这个兰陵王，我发现了最吃亏的原来是我呀！而且这个辅助他会出辅助装的，各位，上一把也是，上一把是王昭君保下路，这把是扁鹊保下路，都是会出辅助宝石的。各取所需而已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。他又来了。蓝莲王，你大爷的！垫背，怎么都不……他明明是针对我，好不好？什么叫针对你？收到。不会做人。顶你个肺呀！谁跟我说？谁跟我说钻石段位不会玩的？他们又懂事，他就算选个法师当辅助，他也会出宝石。然后的话，对面看我韩信打野，他们会来反蓝，会来反野区骚扰我，不让我打野。一个兰陵王，他一直盯着我。我操！谁见了我都锤。你看，是人是鬼都在秀。只有我在挨揍。不过是胜利的又一个别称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。弱者在欺辱。我觉得一会儿他们还要赖我。韩信，你怎么不抓人？你们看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
你看到没有？好的好的，大哥，我尽力。你的脑袋里好像少了些什么。You have been slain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扁鹊大哥，兰陵王一直欺负我。哎呀，原地跳，漂亮！牛逼！进化，牛逼！想走？666，漂亮！低调低调。可忍，无需再忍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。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发起进攻。弱者，收到。再不耻辱。各取所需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Killing spree. 咱们看看到最后的话，扁鹊会说什么？我继续刷经济，然后的话屠杀，多杀点人，然后的话再看扁鹊他会最后会说什么。进化，好样的！不好者。我操，又来！别闹，兄弟！喂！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我忍。我还忍，我再忍，我一忍再忍。嗯哼。弱者，再不耻辱。我不忍了。交给队友吧。没必要。针对我，如果你要针对我，一定要把我给针对死，不要让我起来，不然我恶心死你，我调戏死你。
嫌多。Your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.呼呼呼呼，跟我玩逆思维，让你针对我。你别让我逮到你，我逮到你，我肯定是要 打死你的。你怎么隐身都没用，我肯定是要把你给揪出来的。让你那么欺负我，欺负了我十来分钟。人总得有个活着的理由。怎么就无所谓了？有所谓，大丈夫有所为，有所不为，但是就不是能，就不能无所为，无所谓。不过是胜利的又一个别称。出来清兵吧，乖，听话。可以，跑得快，枪不够长。个鬼，发起进攻，我这个血量。别说，对面出制裁的不，各位。这系统又提示我了，前期不要吓我。总得有个活着的理由。扁鹊这是在说我，你们知道吧？臭不要脸！前期的时候让我做个人吧。你们看啊，前期的时候我被针对了，然后他说：“刺客当个人吧。”然后我跟他说：“好的，大哥尽力，对吧？”然后这会的话，他说：“你又不是不会玩，前期非要吓唬我。”其实我前期被欺负的不要不要的。请求集合，收到。不过是胜利的又一个别称。收到。弱者才在乎耻辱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入主了。收到。太过分了，真的这个扁鹊。他整的我里外不是人了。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Ace. 弱者在耻辱。老阴阳人了。Victory. 没有没有没有，他说的，他发的是我们这边。他我们这边跟全部他是分得清的，跟对面说的他是发的是全部，跟我说的他是发的是我们这边的，你们能懂吗？